请大家在圣经希伯来书11章1节。这些很熟的圣经，希望大家会背。首先，我们一起来理解。好，来，我们大家一起读啊，来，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，是未见之事的确据。好。就2句话，我想我们再念一遍就会能背下来。我们再来一次啊，来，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底，是未见之事的确据。希伯来书11章1节。上一次就是上个月我在这里分享，是分享的祷告。我们指出来做神的工作。一定要靠祷告，我们要依靠神，向神祷告。今天我们要分享信心，因为做神的工作除了祷告以外，还需要信心。今天世界上的人认识事物，是靠我们的五官，靠我们的眼睛去看所见的东西，靠我们的耳朵去听声音。靠我们的鼻子去闻气味，靠我们的舌头去尝这个味道。还有一个就是靠我们的手去触摸我们所遇到的事物，摸它的软硬，摸它的轮廓，摸它的大小。我们的人认识事物就是靠这五官。假如事情不是我们五官能够解决的，我们靠什么？五官所看到的、听到的、摸到的，已经存在的，是客观的存在，不需要你去有信心。只有凭五官的方法，看不到。感受不到，才需要我们凭信心去认识、去接受。其实，信心对每一个人都非常重要。不过我们不注意，我们不知道它的重要性。我小的时候最怕妈妈说：“我不要你了。”我听这个不要我了，我就想，只有妈妈知道我的生活需要。只有我的妈妈能保护我，只有我的妈妈才知道我的一切，这个就是我对我妈妈的信心。任何一个人在今天的社会里，如果失去了信心，就很难生存。这个不是说大话。我举个例子，我们大家都有信用卡，这个信用卡在美国很普遍，应用起来也很方便，当然它也有缺点。这个缺点呢，就是我在墨尔本，我们有一个弟兄，他收到那个信用卡的账单，由他旅游花了500多块钱，根本在家里没有动，他也没有理由，他的信用卡被别人盗了。那么这个只是一个个别的事情，它有缺点，但是还有很多的优点。相对来说，信用卡是比较安全。信用卡这个名字很好，你使用它就要信它，你要用它就要信用它。在美国，这个电话公司很多，我不知道你们用的是哪个电话公司的，我用的是iTalk。我每个月只要交25块钱，我
我就可以打全美国，打加拿大，打台湾，打香港，打澳门，打中国大陆。同时，它还能够让我在大陆的亲人，或者在英国、香港这些亲人，能够给我一个号码，他们用这个号码打给我不花钱。我还能够看中国的电视，我觉得这很好。我有一个朋友，很好的朋友，他也是一个牧师，他觉得我这个电话公司很好，他也想加入。那么加入这个电话公司有一个要求，这个要求就必须用信用卡付款。我这朋友他就害怕他的信用卡被人盗用，他不肯用信用卡来付款，他要求用 check 来付款。这个电话公司不同意，因此我这个朋友到今天还没有用开通，因为他不相信这个电话公司会保证它的安全，他没有信心，他就不能够享受这种便利。信心对每一个人都是非常重要的，对基督徒更重要。世界上有许多的宗教，其中影响比较大的，我们知道有佛教，有伊斯兰教，有印度教，有基督教，包括天主教。这许多宗教，那么在这许多宗教里边，佛教是讲哲理，是讲积德行善，你把善行出来就可以了。伊斯兰教是讲顺服，你去做就行。印度教是讲出生的贵贱，人和宇宙的关系，这些都根本用不着信心。为什么？因为人的宗教是从人出来的，要用人自己的方法去解决问题，要用人自己的方法去得着，所以他们是依靠人自己去做，依靠人的行为。而基督教是神启示的宗教，是以神为出发点，必须要用神的方法来得着，就是完全按照神所设计的方法，按照神的意思去做，然后才能得着。神要求我们怎么做呢？神要求我们用信心来到他面前。所以信的方法是一条非常重要的。以弗所2章8节9节那里说：“你们得救是本乎恩，也是因着什么？信。你们得救是本乎恩，也因着信。所以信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如果一个人没有信心，他根本就不能做基督徒，因为做基督徒是从信开始。不过，我们在这里要讲，我们所讲的信与世人所讲的信是两回事，是不相同的。今天我在这里要讲一下信的含义，信有什么含义？世人说信是什么呢？就是说什么你就听什么，你听什么就信什么，这个就是信。我们是不是这样信？我们看圣经怎么说那个信，希腊文就是 pistis， 一共有5种形态，一个是名词、动词、形容词，我这些不去管它。总之，在新约圣经里面有信550次。在新约圣经里面，我们可以看到信是多么重要。今天我们读了一些圣经，希伯来书11章1节，那里是很重要的一些圣经讲信，就是
我们念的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底，是未见之事的确据。首先，这节圣经告诉我们，信不是讨论现在的事，信不是讨论在你手中的事，因为现在的事我们已经看见了，已经听见了，已经用舌头尝过了，已经拿在手里了，这些不需要信心，是已经发生的事。信是指心中所盼望，是未来的，还没有在你手里，还没有发生的事。信是指你心中所盼望的事，不是讨论今天现在的事，是未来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现在所见的事，你已经看见了，已经听见了，已经品尝过了，已经拿在手里了，这些不需要信心，是已经发生的事。我们所讲的信，是指心中所盼望而没有发生的事，主要是指未来的事。这个是信的范围，信的范围是指未来的事。那么圣经告诉我们，信是所望之事的实底。什么是实底？我举个例子，我想要买房子，有人卖房子，我们两个谈判或者通过中介谈判，这个价钱买方合适，认为卖方也觉得合适，因此这个买房的过程要成交。成交的时候，我是买房者，我要拿出钱来付款，对方要交出他的房本，就是房产证。这个房产证要拿去更名，换成我的名，我付了款，卖房的人把这个房产证交出来，更了我的名字，然后我拿着更了名的房产证，虽然我还没有搬进去，但是这个房子已经属我。这个房产证书就是信的实体。我讲明白了没有？我买房子交了钱，得到了房产证书，虽然我还没有进去，但是这个房子已经是我的了。根据什么？根据我拿着这个房产证书。这个就是信，就是所望之事的实体。明白吗？我买房子，我还没有进去，我还没有住上，但是已经是我的。这个就是圣经上告诉我们的信。还有，什么是未见之事的确据？这个确据在希腊文的意思里边还包括有票据。下个礼拜，奥兰多一个大剧场要进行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演出，大家都想去看。下个礼拜，大家今天都知道了，都要想去看。我呢，我已经拿到了入场券，听明白了？下个礼拜要演出，我已经拿到了入场券。虽然这个还没演出，但是我能够进去欣赏这个演出。为什么？根据我手里的入场券，这个入场券就是确据。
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底，是未见之事的确据。一个人生在世界上，他将来要怎么样？他是生是死？他死了以后到哪里去？这是一个人命关天的大事，很重要的一件事。神不希望我们糊里糊涂的相信，神希望我们拿到实底，神希望我们有确据，掌握神的确据在我手里。我死了之后，一定和神到神在一起，我一定到乐园去。神要我们有这样的把握来相信他，这是最重要的。我想给大家分享。为什么要说将来的事？因为中国人认为人死如灯灭，《红楼梦》里面讲的那个白了格、了了格，我不知道大家怎么样？那个好了格里说人死，人这样好那样好，死了就拉倒。其实人死了不拉倒。圣经告诉我们，按照定命，人人都有一死，死后且有审判。审判的结果是什么？圣经告诉我们，由于世人都犯了罪，得罪了神，审判的结果都要灭亡。神爱世人，不愿意世人去灭亡，因此神差他的儿子到世上成为人。他没有罪，他是为我的罪，也是为你们的罪被钉在十字架上，死了，埋葬了，第三天他从死里复活了。他为世人做成了一个救赎的方法，就是人只要向神认罪，接受耶稣基督做我的救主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免去死后的审判，并可以得到一个永远的生命。因为这是一个人生生死有关的大事，神和人都非常重视，万万不可掉以轻心。信不是嘴巴说信就是信，神要求人对他的信必须像我刚刚讲的买房子那样拿到了房产证书，也必须像下个礼拜开那个重要的会，我已经有了入场券，要有这么样的把握。这是神对我们的要求，让我们信的踏实，让我们信的有根有基，不会动摇。这是信的第一个含义。信就是未见之事的确据，是我们的确据，是我们的实体，也是我们的确据。这是信的第一个含义。信的第二个含义是知道。我稍微讲一点题外的。科学家他们不信上帝，他们相信物质是自由拥有的。可是近1个世纪以来，我们知道，人从天文上看见所有的星光到地球以后，经过折射出来，太阳光是白光，但折射出来是红、橙、黄、绿、青、蓝、紫，我们知道7色光。这7色光不是正常的反映出来的星光到地球上，而是向红外线偏移。科学上叫向红外偏移，就是向左偏移。偏移的原因是什么？科学家已经证明了，是因为宇宙不断的膨胀、长大、膨大。就是说，宇宙不是固定的，是它的是逐渐膨胀的，
是越来越大的，星球之间的距离是越来越远的。那么科学家就提出了，有的科学家就提出了，说既然这个星球是宇宙是一天一天的膨大，如果时间倒流，不是明天后天，而是昨天前天这样倒回去，那么这个宇宙就会逐渐的缩小，最后会缩成一个点。这个点就是宇宙的产生。因此，得出了一个结论：这个宇宙不是自有拥有的，而是有一个开始。那么大家就争论起来了。开始，现在大家都承认，这个宇宙的开始是这一个点经过爆炸来的。那么爆炸是谁启动的？是谁设计的？是谁提供的能量？唯物论的科学家提供不出来，而我们相信，这个提供爆炸的设计者是我们所信的上帝。他提供的能量，他设计了这个爆炸的大小，他启动了这个爆炸。而不信神的人，他们也相信一个什么呢？他们相信有一个万能的设计者。这个设计者，他们说不是神，那么是谁？他们提出，我们相信这个设计者就是我们所信的上帝。我们所信的上帝是宇宙大爆炸产生的基本原因。我们从这里可以看到，科学不是反对宗教，科学给我们提供了一个相信的根据。知道是信的一个内容。我举圣经上一个例子。有一天，耶稣来到了撒玛利亚。耶稣走路渴了，有一个撒玛利亚妇人来打水。耶稣借他打水的机会，把福音传给他。耶稣讲出来他犯的罪，得罪的事，把他的隐私讲出来。因此他觉得这个耶稣是不一般，是要来的弥赛亚。因此他回去向大家宣传说，井边那里来了个人，他把我过去所有的都讲出来了，他大概就是弥赛亚。那里的人听他一讲都出来，到耶稣那里，把耶稣接到他那里去。这些人亲自听见了耶稣讲的话，他们信了耶稣，然后就对那个撒玛利亚，对那个有罪的妇人说：“我们听见了耶稣的话，我们知道他真是救世主。”结果是什么？他们知道耶稣是救世主，他们就相信了。知道就是相信，相信的内容包括知道，这是第二个。信的第三个含义是承认。希伯来书4章14节那里告诉我们，既然有一位升入高天尊荣的大祭司，就是神的儿子耶稣，便当持定承认的道。希伯来书10章23节那里要求我们坚守我们所承认的指望，
这里的承认，它的希腊文也是认信，就是相信的意思。有一个人名叫张路嘉，你们听说过没？张路嘉，他是大陆出来的，他爸爸是个传道人，他爸给他传道，说世人都犯了罪，他给他爸爸顶嘴，他说世上都是罪人，我不信。他说我在家里我听你的话，我听妈妈的话，我在学校是3好学生，老师说什么我听什么，我有什么罪？他不承认他有罪，他还给他爸爸辩嘴，顶他爸爸。他爸爸说：“你说的罪人和义人不对。”他说：“你看，现在好人都去监狱里了，为什么？因为监狱里的人不承认他们有罪，都是说冤枉。而世上所有的罪人都在你的教会里，为什么？因为教会里的人都承认他有罪。”他爸爸辩不过他。有一天，这个张路嘉上大学是在沈阳上的大学，沈阳那时候叫东北工学院，现在叫沈阳大学，我就搞不清了。一个圣诞节，他想起了每次圣诞节，他家都有庆祝，他也在那里祷告的时候，神的光照亮他，使他看见他小时候到现在所犯的罪，他承认他是一个有罪的人，跪在那里向主承认他的罪，他开始相信耶稣是神的儿子，所以承认自己有罪，承认就是相信。现在张路嘉已经是一个大名鼎鼎的牧师了，感谢神。我再说信的第4个含义是接受。圣经上告诉我们，约翰1章12节那里说：“凡接待他的，就是信他名的人，他就赐给他们权柄，做神的儿子。”所以，信的第4个含义是接待，或者说接受。其实这个字在希腊文里，接待是 lambano， 但是它也翻成相信。有人犯了罪，犯了罪以后，他承认他犯了罪，但是他不接受耶稣基督做他的救主，他能不能得救呢？不能。我们在三藩市的时候，我们看见一个人，他生长在中国大陆，他的叔父是姓刘，叫刘一玲，是一个很有名的基督教的一个作家。他申请他的侄女来美国，他就来到美国，我们认识他。在我们认识他的期间，得了胰腺癌。大家知道胰腺癌是很难发现、很难治愈的一个病，而且已经到晚期。我和师母还有另外一个姊妹很关心他，去看他。我们跟他说，耶稣是神的儿子。他
能够医治你，他能够赦免你的罪。你承认不承认你是一个有罪的人？他说我承认。我说那你信不信耶稣是神的儿子？他说我不信。他不信。圣经上告诉我们的清清楚楚的是说，除他以外，别无拯救。因为在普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，我们可以靠着得救。他不信耶稣是神的儿子，他虽然知道，但是他不接受，他就不能得救。要信，还要接受，才能够重生得救。信包括知道，也包括接受。接受，你才能够得救。信的最后一个含义是交托。约翰福音第2章24节那里说，很多人看见耶稣行的神迹，就要让耶稣做王，就要高举耶稣。但是圣经上告诉我们，耶稣没有把自己交托给他们，因为他知道万人。耶稣没有把自己交托给犹太人。约翰福音3章16节，我们大家都会背。那里说，神爱世人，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这里3章16节，那里说信他的，和2章24节交托是一个字，一个字。一个人信耶稣，为自己的救主，还要把自己完全交托给主，这样做才是一个真正的、完全的相信。今天我在这里是第一次讲相信，我来重复一下，信的内容包括信是实底或者是确据，就像拿到的房本和门票，信是实底和确据。第二个，信是知道；第三个，信是承认；第四个，信是接受；第五个，信是交托。你做到这样，你才是一个完全的相信，是一个真的相信。信是有行动的，是把这些都行动出来。我们要把自己和自己的家都要交托给主，让耶稣、让主做我们的主，让我们的主做我们的救主，也做我们人生的主。就是英文说的，不单是我们的 Savior， 也是我们的 Lord。下面我举一个例子。有一个来自新疆的艺人，表演的人，他的名字我记不清了，大概是叫库尔班。祖孙3代都是走钢丝的人，在钢丝上行走的人。有一次，为了创造世界纪录，他在黄河的三门峡附近2个山头上拉上钢索。这次还要在这个钢索上从这边走到那边去，这个距离是世界纪录，这个跨度，这个高度也是世界纪录，而且他要不拿身上不带那个救生的绳子，就是走钢丝的人走钢索的时候，他身上有个绳子套住那个钢索，万一掉下去，这个绳子会拔上。他这次走这个不用这个绳子，
因此它是多方面的创造记录，轰动了整个的媒体，大肆给他宣传。在这个旷野的地方，去了几万人来参观他的表演。电视台停止了节目，为他专门来转播他的这个壮举。库尔班从这边到那边，很稳当的从一边走到另外一边，然后我向大家招手，大家都非常激动，他创造了世界纪录。可是大家有一点儿余兴未尽，就觉得还不过瘾，希望库尔班你再表演一次，让我们看一下。库尔班当时也高兴，因为他一下创了3个世界纪录，他就答应了大家，再走一次。走以前，他问大家：“你们相信我能过去吗？”大家说相信。他说：“我这次过去，不像刚才那次，我这次要骑自行车从这个钢索上过去。”哎呀，大家听着都蹦起来，啊，这个简直是疯了！大家要看这一场，库尔班还没有走，就问大家：“你们相信我能够骑自行车过去吗？”他们大家说相信，我们相信。库尔班就在那里说：“他说这是一个振奋人心的世界，也是一个创造记录的世界。我希望有一位观众坐在我的自行车后，和我一同创造这个世界纪录。”他说完话了以后，几万观众鸦雀无声。你看我，非有一个人成。库尔班等了好几分钟，然后就在那说：“有没有人相信我能骑自行车过去，并且坐在我的车后边，和我共同创造这个辉煌的记录？”还是又等了5分钟，库尔班照样的说了一下：“有没有人来和我共同创造这个记录？”于是库尔班有一点失望，走到终点，拿起了他的自行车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有一个人，一个60岁左右的妇女，在后边站着，大声地说：“库尔班，等着我！”大家惊呆了。一个将近60岁的妇人，她怎么敢去冒这个险？因为不带这个保险绳，就已经是惊险万分了。现在骑在自行车上，万一闪失，整个的人会粉身碎骨。就大家迟疑的时候，这个妇女已经坐在库尔班自行车后面。库尔班就带着这个妇人从钢索的这里走到了那里。电视台的记者全程从他开始上去一直到完了，
播放了这个记录，大家为着这个创造记录欢呼跳跃。但是电视台的记者还要追问，他走到那个夫人的面前，问他：“你怎么敢有这样的大胆去坐在他后面？”这个夫人做了一个最简单的回答，她说：“科尔班是我的儿子，科尔班学走路就是在钢丝上学。我最了解他的技术水平，他能不能带过去？我相信科尔班带安全的到达。”结果就在世界上创造了一个辉煌的记录。科尔班妈妈，她不是糊涂的相信，她是有根据的。她知道她儿子的水平，她相信他的过去。今天我们在神面前，我们要根据神的话，相信神说的话。神的话就是我们的根据，就是我们的确据。我们要相信神的话，把我们的一生交托给主，让主来和我们一起为神工作，为神而活，让神在我们的教会，在我们的身上得荣耀。大家说阿门。阿门。保牧师要和我们的教会面向社区，面向社区怎么做，我不知道，但是我们要用祷告来支持这个工作，要用信心依靠神，走上去，求神祝福我们，求神帮助我们，我们就一定能够会成功，因为我们相信是万军之耶和华，他是我们的神。我今天很高兴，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